全新夺宝轮回许愿，你们准备氪多少呢？穿越火线全新版本马上要更新了，来吧，一起看一下游戏内的夺宝轮回许愿的全新奖池内容。夺宝里边的话有王者星光、王者炫、98K 新神音效卡、王者之姬、炫金天神、黑鲨电流骇客皮肤、天罚星拥、星拥之风、MC11 雷神红绿色光效，以及大家最喜欢的神秘道具，依旧是这个弹夹、高步手雷、护目镜、烟雾头。再来看一下龙回呢，凤鹰之魄、幻神电流骇客皮肤、王者雷影、王者沙漠玫瑰、赤芒谍刃破浪烛光皮肤、MC11 黑骑士音效卡，全新首发的2款道具，极限迷城和这个天神熊宝先驱。M200 幻身蓝粉色光效、泰迪玩偶，以及大家最喜欢的道具王者之石、全息宝石、属性变更券、交易专业钥匙。再来看一下许愿呢，王者领猎、王者通毕业修花、加特林猎域音效卡、炫金无影、MC11 死神、毁灭星空皮肤和3款全新首发的道具贝雷塔687、熊宝先驱、宝藏收割者、宝匣手雷。这些的话就是许愿、轮回以及夺宝的一个全新奖池内容了。不知道大家对这次更新的一个内容有怎么样的一个评价？记得在评论区留下你宝贵的意见，多了不错，少了不了，也是等更新之后那必须得给马哥奉献那么一丢丢啊，只能奉献那么一丢丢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了，感谢各位的支持，感谢各位的关注。